我一杯阿华田。大杯的吗？大的。你跟糖小的吗？我要无糖去冰。手摇饮店员叫阿华田粉，冲热水，搅拌均匀，再加冰块做成冷饮。我们去冰的完全不行。用雪克杯过滤冰块，去冰饮料就是没冰块，但却有民众抱怨，在同品牌饮料店点阿华田无糖去冰饮料，却有不少冰块。消费者问去冰为什么有冰块，店员竟然回说不要冰块，就要说完全去冰。完全去冰跟去冰不是一样吗？去冰就是。没有冰块啊，去冰就已经说没有冰块啊，那不要说那么没有冰那么奇怪。民众听了一头雾水，认为去冰就应该没有冰块，因为这家饮料店没有完全去冰选项，疑似是店员做错。去冰就不会有冰，不用讲完全去冰。但其实真的有饮料店去冰饮料还是有小碎冰，是用那个滤冰机，对，因为它要掉下去。店员强调，客人结账前会清楚告知，为了口感，饮料和冰块是用果汁机打出泡沫，但用网子过滤时难免会有小碎冰。也有部分饮料标明不能做去冰，再到另一家饮料店菜单上清楚标示冰块选项，去冰就是没有冰块。不过到底买手摇饮怎么点才不会一肚子气？正常冰冰块占杯子三分之一，少冰会有四分之一杯冰块，微冰则是十分之一，去冰就只有饮料。但台湾饮料店品牌这么多，各家做法多少有差异，下回点餐时还是问清楚店员，才不会和自己的想象有落差。记者陈奕轩，洪俊伟台报道。